天秀讲后期，先来看今天给大家制作的课件。我为大家输出了3版，它传递给我们的是行云流水，轻柔绚丽。它既像微风，又带着古典的韵味。你可以称它为丝绸，也可以称它为水墨，总之随你叫。但仔细看，它在炫姿的时候，身上的名字也在隐隐约约地告诉你他是谁。咱们注意看，你看这段动画里边，他的名字也彰显在里边。从 PS 你看隐隐约约看到 AE， 看到 PS， 看到 PR。 好，接下来咱们来看怎么做。另外，我的 AE 全套教程最近也上线了，内容挺全面的，每一步的操作步骤都奔着最细致化的去录制。目前有128个使用案例，还会不定期的修订与升级，其中不少都是卖座大片常出现的效果。我把我多年的一线实战经验与积累全部放在教程里边去了。我相信学完并掌握这套教程以后，你也可以自由地创作你喜欢的视觉效果，比如做各种的片头片尾，以及各种的效果包装等等。新建合成，尺寸我设置 1.0×1080 的，持续时间设置10秒。咱们在这里输入文字，输入 AE。 接下来咱们需要把这个字间距调的就是挨着这2个字，你调这里把它调的近一点，就这2个字尽量挨着。然后呢，咱需要点一下这个图层下边自动追踪，然后这里会弹出一个对话框，让咱们进行设置。容差这里我设置1，最小区域设置10个像素，阈值都是采用默认的就可以。圆角的这个值，如果你希望它这个圆角大一点，你就把这个值设置的大一点。好，我点击确定。点击确定的时候，你看下边多了一个蒙版，就是蒙版1、蒙版2。那么这个我就可以把它删掉了。我打这个自动追踪的目的就是让它产生一个折罩，把这个打开，你可以看得出，就是让它要它的折罩呢。而这里边的折罩就是2个，折罩也就是蒙版的意思。我把它删掉一个，只保留1个。好，接下来我创建一个固态层 ，Ctrl+Y， 给它设置一个黑色的。好，选出这个蒙版 ，Ctrl+C， 然后粘贴到这个黑色的固态层上 ，Ctrl+V。好，那这个任务就完成了，把它删掉。展开看一下它在什么位置，比如我打一个 PS 搁到这里。好，同样也是选出它，把它2个的间距挨得近一点，尽量让它挨着。为什么要间距设置的近一点呢？因为咱们知道在 AE 当中，如果你使用自动追踪让它产生蒙版的话，它会出现很多的蒙版字与字之间，但尽量挨着的意思让它产生的蒙版尽量的少一点，挨得近一点，目的是让它的蒙版少一点。好，自动追踪，点击确定。好，把下边这个删了，展开这个蒙版，你看这里边出现2个蒙版，删一个。好， Ctrl+C 复制，然后呢，展开这个 U 键，往后拖，大概到1秒的位置，我们选出这个蒙版，然后 Ctrl+V 粘贴。你看，那这个任务就要完成了，把它删了。现在你看这个 AE， 然后变成 PS。 好，那么接下来咱们将这个 AE 这个位置调一调，就是给它，你看画面到0秒领针处，在0秒领针处直接就变成 PS 了。咱需要让它在画面中定位一下，也就是说把这个 AE 复制一下 Ctrl+C， 然后 Ctrl+V， 点住这个 Ctrl+V， 让它停留一会儿再变。你看再变成这个。好，我把这个让它远一点。好，变成 PS。 那么 PS 同时也是让它在画面停留一下， Ctrl+C 复制，然后 Ctrl+V， 选出这个路径 Ctrl+V 粘贴，就让它在画面中停一会儿。好，接下来咱们继续打文字，比如这时候我需要让它变成 PR。
同样也是自动追踪。好，把下边这个删了，然后按一下 M 键，看一下它里边产生了3个褶罩，也就是3个蒙版，删掉2个，只保留1个。好，Ctrl 加 C 复制，然后呢选入这个 Ctrl 加 V 粘贴。同样也是咱们就是让它停留在画面一会儿 ，Ctrl 加 V， 好，把它调开，调得远一点。好，然后接下来咱们再来一个，比如这一次咱们让它变成 Max。尽可能的让它近一点。好，同样也是自动追踪。好，把下边这个删了，把多余的蒙版都删掉，只保留1个。好，一样 ，Ctrl 加 C 复制，然后选入这个 ，Ctrl 加 V 粘贴。好，同样也是让它停留一会儿 ，Ctrl 加 V 再粘一次。那接下来我就不打字了，我把这些字复制过来，不打了后边，然后 Ctrl 加 C 复制 ，Ctrl 加 V 粘贴过来。好，来看一下，当前是这个 AE， 然后变成 PS， 停留一会儿，然后变成 PR， 然后再让它变成 3D Max。然后重复，再让它变成 AE， 再让它变成 PS， 再让它变成 PR， 这是咱们设置的这个褶罩的运动动画。好，那么接下来呢，咱们怎么做呢？